行车中不小心把车辆掉入这种井盖，正从我前面开也好，我后面倒也好，怎么也搞不出来，是什么原因呢？因为它的轮胎已经全部虚焊了，所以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关注我，我能用我的方法教大家，只需要一分钟就能轻松把车开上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找块石头过来。井盖这么深，等一下就是轮胎接触到石头，石头接触到路面，这样子一挤压，车子就能上去了。现在还有怎么把车开上去？轻轻松松上来了吗？而且后面我也特意把它抬进去，一轻松就还上来了。